年62岁的艺人杨英伟2020年底成家移民奥地利。他日前再接受我们独家访问，透露在奥地利重操故业做演员，更成功接了他在当地第一个广告。杨英伟说拍摄那日导演原本预定拍两个多钟，但他凭着多年的演艺经验只是用了一个半钟就完成，他更得到导演以德文大赞，这个真是演员。第二日他已经得到经理人公司谈签约的事。他说想签我授权，即系俾资料、俾晒相，我授权俾佢，就佢帮我接 jobs。杨英伟表示对方话呢度冇亚洲面孔嘅电视演员，佢话近日已经完成签约程序，好开心可以重操故业。咁我收到就开心咗好耐啊！即系第一，我谂最紧要咧就系我可以恢复翻一个演员身份，即使每年得一个 job， 每年得一两个 job， 就算冇啦，系得呢个 job， 但我身份系演员嘛，我系 ready 嘛，咁呢个认同感系好开心嘅。佢话广告将喺10月11月出街，仲话有好消息会通知大家，大家可以期待下啦。吴家乐同骑士集团已故主席周奕卿个女周慧慧结婚18年，外界一直都叫佢做豪门女婿。其实佢当年由拍拖到入市结婚，都收得好埋好低调。日前吴家乐主持网台节目嘅时候就透露，原来佢哋嘅婚事最终竟然系因为陈奕迅而曝光。他说因为有记者收到风陈奕迅入纸结婚，记者查陈奕迅的申请书时就揭到吴家乐的，之后就去查，而狗仔队的追访攻势亦都令到他很困扰。他说那阵真的很麻烦，狗仔队真的不断跟到你追车截停你，又去了吴家乐外父吃早餐那里问他，又走埋上他爹地公司偷影敲门。而其中一次家乐揸车在高速公路被跟，狗仔队在公主道暂停了他的车，最后搞到唯有报警求助。31岁的苏韵芝凭住在无线处境剧《爱回家之开心速递》入面饰演洪心如一个为人熟悉，但因为种种原因令佢被飞出剧组。最后佢在今年4月约满离巢，并开始在其他电视台亮相。苏韵芝亦有在社交平台继续分享日常生活。近日佢又分享靓相，相入面见佢以下身消失装上阵，大晒白话收长美腿，得到唔少粉丝俾 like。有城大李嘉欣之称的倪乐琳昨晚以大热之体成为了2024香港小姐竞选决赛冠军，不过网民就未有留守。在她拿到冠军之后闹得更加大力，指她外表偏老，不似23岁，讲话是33岁都有人信了。另外当然也有很多人指她不似李嘉欣，有人指她比较似92年的香港小姐冠军卢淑仪，亦都有人说她似《爱回家之开心速递》的 Rebecca。 其实城大李嘉欣这个称号并不是她本人自己改，而是由传媒改的，所以她亦都有些无故中枪。哇，这么严格，既然我要卖我就要试，我要跟所有兄弟伙交代吧，每样我都试过，以后才能告诉大家哪个比较好。除了做代言人和拍广告，近年有不少艺人还会开直播带货。最近直播带货界的顶级网红疯狂小杨哥旗下的三只羊集团香港分公司的老板曾志伟都有开直播推销一款香港月饼。不过这款月饼就被内地媒体爆出在香港没有实体店和网店，而且亦都不是在香港生产的。早前曾志伟曾经在抖音上载影片，见到他家摆了多款牙膏，事关他说为了向买家交代，带的货都要先试用。有不少网民就去了那条片度留言，甚至是求助。又有人问在香港生活和发展多年的智慧有没有听过那一款月饼，去到现在都仍然有人继续不断留言。2024香港小姐竞选决赛当晚，其中一位司仪是上届香港小姐冠军庄子璇。有网民就说完全无法专心听她讲嘢，因为她乌低身访问阿姐的时候效果非常澎湃，甚至有网民说身材似乎赢过当时正值泳装环节的一班佳丽。不过亦都有平心而论的网民赞她当晚主持表现得好自然。其实赛前受访时她表示都会惊，惊唔惊到时陈鸡又发台湾佢，因为记好多嘢噶嘛。我好惊嘅，其实即系我每一次上台都会
竞争咯，即系好惊自己做错嘢啦。咁但系，我觉得发觉惊系冇用噶咯，你惊咧更加会个脑空白一片咯。赞完佢之后，立即就问到网民最关心佢嘅问题，究竟有冇整容？咁你冇整容噶嘛？整佢冇啦，都系化妆嘅啫。因为我觉得每一个人适合嘅妆真系唔同咁。好老实讲，我觉得我自己唔系好适合啲好浓嘅妆，咁所以就觉得原来淡妆系会真系成个人唔同咗样咯。咁你尴尬或者有冇唔开心？大家觉得你话你整容啊、穿纹咁样，你会唔会唔开心啲？一开始会咯，一开始真系会有啲介意嘅，就觉得点解你咁讲？咁但系后尾我觉得系一个好事嚟噶，咁即代表大家觉得你靓咗咯，系啦，咁起码唔系话你肥咗、你丑样咗咁样，系咪？昨晚的港姐活动上面主打全女班司仪，但有内行人士就在社交平台出 post， 直指其中一位司仪行红地毡的时候出招扮阿姐，到底她讲的是谁呢？从片段入面所见和网民的一致推测，陈贝儿的嫌疑就相当大。虽然陈贝儿的确比其他人迟了出场，但目前只是一位人士的说法，背后原因是不是真的好像他这样讲，定因为刚刚好陈贝儿有其他事做所以行开了等等，就不得而知了。50岁的97年港姐冠军翁家穗，当选两年之后就嫁大20年的海马集团主席乌有正。乌有正近来活跃在社交网，但是最近乌有正说要顾着老婆感受风波，因为太太身边人多嘢讲，不过他就难忍不忍，继续分享生活大小事，又积极地回复网民留言。见到他说想向才子之路发展，但又难掩到翁家穗的在乎，亦都不避嫌地和网民商量怎样令太太放低疑虑，实在是一个爱妻好啊。有人留言话太太身边人多嘢讲，会唔会叫太太唔好同佢玩咁啊？胡友正就话唔可以，如果太太唔同佢哋玩，佢会闷，佢会更加唔开心。胡友正获得网民赞心态好，佢就回复话因为我肯迁就家人，内耗唔值得。2024香港小姐竞选决赛圆满结束，吴子靖虽然在才艺表演耍剑时失手，但仍然可以杀入最后四强，可惜最终只是得紧颈四。都已经是 out of my expectation 啦。飞剑嗰度咁失手。系啊，其实都冇谂到个抛会失手嘅，因为因为彩排的时候都没有湿过手的，但是可能是真的练太多太累了，就是因为很想做好那一部分才会出错。其实我之前最担心的就是文达环节了，他们叫我炒练习啫。你说自己有没有有啲怯啊？嗰時望住啲朋友，哎呀，嗰時真係覺得，哎呀，唔夠膽啊！唔夠膽，係唔夠膽去炒佢啊？點解？係啊。而吳子靖話對演戲都有興趣，由於佢之前分享嘅藝術照片都幾出位，唔知佢可以接受到幾大尺度嘅演出。喂，咁如果你又想拍電影嗰啲大尺度，你得唔得？淨係著內衣得唔得？可以。淨係著內衣算大尺度咩？陈甜甜和程央月在2024香港小姐竞选决赛十强止步，令到不少人都觉得很意外。赛后他们就一起接受了我们访问，陈甜甜未做访问就已经喊晒口，终于不用担心自己广东话讲得不好别闹。佢話終於唔使擔心自己廣東話講得唔好俾人鬧。有人鬧過你咩？有。冇有啊。其實我真係好佩服阿甜甜啊，因為佢雖然廣東話講得唔好啦，但係佢肯去學同埋肯去同大家講咯。咁其實我啱啱嚟香港嘅時候都唔識講廣東話啦，咁都有俾同學笑過嘅。咁俾同學笑過之後咧，我就唔夠膽講啦。所以咧，我可能好似冇啊冇。冇嘢啦，开心啲，开心啲，完咗啦都，系啦，完咗啦比赛。所以我都好佩服阿甜甜啊，佢真系好坚强嘅一个女仔咯。对于去到十强就止步，佢哋会唔会觉得好可惜呢？当然啦。什么？当然觉得可惜。什么？
當然話都梗係覺得可惜啦，知道自己廣東話講得唔好嘛，就係都其實都冇諗過，真冇諗過。什麼？就沒有想過有很好的名次。咁我話其實我一直都同大家講，其實我係一個冇好勝心嘅人，所以我都其實之前冇期待過自己會攞咩獎啦，或者咩名次啦，我就係想做好自己，做好呢場 show， 因為我都好多朋友都睇緊呢場直播啦，同埋佢哋都好支持我嘅，同埋小紅書上面都有好多 fans 啊朋友啊支持我，咁我覺得今日咧我都冇令大家失望。其實啱啱喺台下嘅時候，鐘子維哥先生，鐘子維那幾位哥同我講，以後可以係掌門人，佢哋應該做掌門人，係啊，應該會用我去掌門人發展，真係行翻呢個搞笑好笑啊！點知下阿總經理嗌你去做掌門人可以？係啊，佢哋。講應該去讓我去掌門人做，我唔知係邊個掌門人那個什麼一個專門為粵語說得不好的人的一個有一個節目有嗎？不介意啊，而家都落選了，都冇工作了，我不介意。都想喺 TVB 發展，但是沒有一輪就落選的。但你會不會都係想喺 TVB 發展？想。但是好难啊，因为都冇奖冇名次。都想噶，因为其实咧经过呢段时间啦，咁我都比较习惯咗喺镜头面前啦，同埋我觉得同大家一起工作系一件好开心嘅事。哦，我唔舍得 TVB 嘅同事啊。提提大家，香港另一号食玩飞频道有好多深圳酒店住宿介绍，最重要是有 trip.com 的独家优惠码，无论是订深圳定是日本的酒店都可以悭成 5%， 连结放在资讯栏，精打细算的你不要错过了。